各位卡洛斯CC车，大家好。这台 GR 已经2年了，我们看一下哈。今天本来要做车顶自震隔音，那顶棚拆下来的时候，严重的放管哦，吸满了水汽。那我们里面呢？ 我们里面都没有改螺丝对锁哈，所以这台车我们基本上是没有动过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刹衣起天线，严重的生锈，手机怎么都雾雾的哦，所以这台 GR 已经漏过了。那其他的我们就不用看哈，布满了锈痕。啊，今天呢也是来抓异音。 我们看一下前方哦，这台阅读灯异音很严重，但是我们有把握把它处理掉。哦，刚才我在检查的时候轻轻一碰，它的平安符，哦，待会我们帮它处理。哦，所以这个必须由我施工。 要帮他解决，轻轻一敲，所以这台拉这里是没有用哦，它的可能要23阶段的，好，后续我们再拍。